家好，我是陈阳，欢迎大家收看香港故事。世界上有一种雀仔是没有脚的，它一生只能够一直这样飞翔，飞累了就躺在风里面。这种雀一世人才会落地一次，那就是死亡来临的时候。这一段说话听起来是不是觉得很耳熟呢？如果你钟情于文艺片或者了解导演王家卫，一定能够找到这段说话的出处。电影《阿飞正传》当中有一个演员读出了这段台词，并且用自己的行动将预言变成了现实，成为了一只真正的无脚鸟。这个人他是一个男仔，但却被评为香港的四大绝色之一。小说家倪匡曾经赞他，说他是眉目如画，他是众人眼中换票的公子哥，但为艺术倾心投入，留下了无数脍炙人口的金曲以及深入人心的影视角色。无论是男女老少都很亲昵地称呼他为哥哥。说到这里，你一定知道他的名字了，他就是张国荣。自古美人如名将，不许人间见白头。同样，哥哥张国荣亦都选择了永远的年轻。他是浮华舞台上最忘情的歌者，却是喧嚣人群中最落寞的灵魂。他的纵身一跃，结束了被抑郁折磨的日与夜，留下了一段至死不渝的情谊。为爱痴狂，张国荣正在继续。2003年的4月1日，沙士弥漫香港全城，淘大花园开始隔离，香港被宣布为疫埠，人心惶惶。当日傍晚6:43，在中环的文华酒店，一声巨响震惊了四周。循声望去，酒店对面的的士站和马路之间散落着坠落物被压断的铁栏，一个身着西装套装的男人卧倒在血泊当中。与此同时，香港王牌经纪人陈淑芬正站在文华酒店门口等人，听到了巨响之后，他再次拨打朋友的电话，听到的却是录音的留言。忐忑不安的陈淑芬跟随着救护车去到了玛丽医院，在警察的证实下，得知这一名坠楼身亡的男子正是自己在这里等着的人张国荣。张国荣自杀的死讯成为了有史以来最悲怆的愚人节的玩笑。在七日之后的葬礼日，出现了这样的一幕。沙士疫情正严重的香港，人人自危，但竟然会有成千上万的人出现在北角的这个殡仪馆。原先都是身着黑衣的肃穆的人群，轻唱着风继续吹。那日全城的白玫瑰几乎全部卖晒。在香港导演胡因威看来，张国荣的突然去世对香港人的心理打击是比天灾重要严重。从寂寂无名到一曲扬名，张国荣陪伴了一代港人的成长，同他们共度了很多艰辛岁月。当时仍然站在事业巅峰的哥哥突然自杀身亡，令到大家都觉得不可思议。他没有跟任何人话别，只是留下了一封寥寥50余字的遗书。在这封遗书里面，张国荣写道 Depression， 多谢各位朋友，多谢麦列菲菲教授，我这一年来很辛苦，我不可以再忍受，多谢糖糖，多谢家人，多谢肥姐，我一生没有做坏事，为何会这样？ Depression 是沮丧抑郁的意思。从这个词里面，我们不难看出张国荣他生前的抑郁症已经是非常严重。他在遗书里面提到了几个人，其中麦列菲菲教授是他的心理医生，就职于香港大学李嘉诚医学院。而肥姐大家都知道就是香港著名艺人沈殿霞，
他长期患有糖尿病、高血压，亦都一直坚持同疾病作斗争。张国荣患咗抑郁症期间咧，经常揾佢倾偈，受佢开导。咁至于糖糖，对于张国荣嚟讲，就是一个非常之特殊嘅人物。糖糖原名唐学德，张国荣称佢为唐先生。这个对张国荣意义非凡的男人，如今依然是缺言一身。除了出席和张国荣有关的活动，他很少在公众面前露面。在张国荣去世十周年之时，唐先生曾经撰文行道故人。文中他这样写道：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逝水如斯而不舍昼夜，人生无常，唯独爱有永恒。让我们继续宠爱张国荣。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这个是北宋词人苏轼写低的悼亡词，只是为了纪念他早逝的爱妻。唐学德用这首词来表达对哥哥的思念，我们不难看出他心中哥哥的地位是怎样。对于唐先生来说，哥哥不单止是他的挚友，更加是伴侣。在纷繁复杂的娱乐圈，两个人的这段感情被传为了佳话。哥哥星途暗淡，抑或咧系众星捧月，唐先生一直系佢最坚实嘅后盾。Monica 走红，登上了他事业的第一个高峰。不过呢，大红大紫之后呢，烦恼也都接踵而至。当时香港的乐坛呢，谭咏麟是一枝独秀，张国荣他锋芒不露，打破了这个局面，就迎来了呢所谓谭张争霸的时期。双方的歌迷势同水火，冲突不断。我觉得我跟他只不过是在歌唱方面有那个像敌人一样，可是在私底下根本没有什么问题。其实我觉得，反正我觉得那个时候的他的歌迷跟我的歌迷是太凶了，闹得厉害。客观上造成人家这种感觉啊，是反正我们两个人比较尴尬。在巨大的压力之下呢，1988年谭咏麟宣布退出一切的乐坛颁奖礼。第二年呢，独领风骚的张国荣呢亦都选择了告别歌坛，离开乐坛，是全无压力之下离开。而是为什么我要这样做呢？并不是跟任何人有关联，我只是想在最多掌声的舞台上面告别。在谭张对垒的5年时间里面，张国荣是展示了自己的音乐实力，并且获得大众的认可。同时呢，争议啊、嘲讽啊，亦都一直咧系如影随形。喺舞台上被喝倒彩啦，受到恶语嘅指条啦，仲有佢嘅爱车被划伤啦，等等等等。
咁啊，呢啲咁嘅傷害咧，對於敏感細膩嘅張國榮嚟講咧，都係一條條啊刺入佢心臟嘅針尖，可以講。咁啊，另一方面咧，佢同唐學德嘅感情咧，亦都一直喺度遭受住媒體嘅窺視，記者啊無孔不入咁樣跟拍，令到兩個人嘅日常生活咧受到非常嚴重嘅影響，感情啊面臨住崩潰添，仲一度分手。不過冇諗到啊！一朝的分離反而令到兩個人對彼此的感情更加堅定。1989年張國榮退出了歌壇，就飛往加拿大。在溫哥華晴朗的天氣裏面，哥哥總是在花園裏面去享受陽光，陪伴他的依然是那個溫文儒雅的唐先生。可惜這樣美好的時光並沒有可以一直延續下去，因为好像哥哥这样为艺术而生的人，他注定是不会永远离开舞台的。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，一个天生的演员为戏痴迷，为爱狂醉，是什么令他打破世俗的偏见，钟情于此等不合常规的爱恋呢？为爱痴狂。1990年，張國榮從加拿大回國之後，已經將歌手的包袱放低，全程投入了電影的表演當中。在這個期間，他塑造了不少的經典形象，《阿飛正傳》當中放蕩不羈的旭仔，《東邪西毒》當中為愛流放荒漠的歐陽鋒，在所有的角色當中最令人難忘的非情蝶衣莫屬了。1993年，陈凯歌执导的电影《霸王别姬》上映。电影当中啊，张国荣将戏子程蝶衣演得出神入化，雌雄同体，人气不分。这个就是程蝶衣留给世人的印象，亦都是张国荣的本色表演。无论演戏或者是感情，程蝶衣都在执着咁。程蝶衣依旧是我行我素。程蝶衣对于段小楼的爱是超出了现实环境的限制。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，生活当中的张国荣同样是自情自性，无畏世俗的目光。1997年的1月，张国荣在红馆复出演唱会的最后一场当中，知己男友唐先生终于现身。哥哥在演唱会当中剖白了他自己的感情世界，他说，只要我开心，外间无权过问，我只会做回张国荣。后来他更加是借一首老歌向数万的影迷表白了自己的心意。在保守的90年代，张国荣公开自己的同性恋情，这个是相当之大胆的举动。直至如今，他仍然是华人同志圈当中一个华美的典范。他的这一份勇气非但没有影响自己在歌迷当中的地位，反而是收获了更多的掌声和祝福。《霸王别姬》当中，程蝶衣的师傅曾经对他讲过一句说话，他说，人要自己成全自己。当台下的歌迷对张国荣高呼成全你这样的时候，其实真正成全这份感情的仍然是张国荣自己。
当然这一份不被世俗接受的感情之所以能够维持数年，亦都离不开唐学德的付出和牺牲。郭荣的讣文当中只有这个短短的七个字，但就包含了除却巫山不是云的心情。回望张国荣的一生，他的爱情并不顺利，在遇到了唐先生之前，他亦都曾经经历过多次无疾而终的异性的恋情。张国荣曾经讲过，如果当初巫巫愿意嫁给我，我一生可能就此改变。那巫巫又是哪个呢？风华绝代的天之骄子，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为何终其一生为爱痴狂？风光无限的外衣下边，到底包裹着怎样的痛与恨？为爱痴狂，张国荣正在继续。这里是香港卫视。张国荣的死被无数人留下了难以弥补的遗憾，他的初恋情人巫舜筠，亦即是巫巫，亦都深感愧疚，曾经表示当初对哥哥的关心不够。这一对昔日的恋人是相识于1977年，两个人在交往没几久之后，当时年仅20岁的张国荣就大胆向巫舜筠求婚，结果是被巫舜筠回绝了。从此之后咧，两个人就从恋人变成了挚友。系噶，系真系有向佢求婚噶，唔知点解嗰阵时真系咁细个唔识嘢。如果结咗婚，好彩冇结到，生埋一窦，跟住我就继续去滚你啊，日日敲住我。所以而家通啲拗噶嘛。咁咯，咁啊，唔系。是很純情咯，我同你嗰陣時拍拖，啲屋企人又好中意噶。係，其實我嗰時真係唔識得珍惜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可能你已經改變咗我一生。同巫舜筠分手之後，張國榮又經歷咗幾段異性嘅戀情，不過咧都係以失敗告終。據傳啊，喺佢消極嘅時期咧，佢認識咗個咧不知名嘅女子，兩人關係咧仲十分密切添。咁啊，當佢真正為呢個女子傾心嘅時候咧，佢發現啊，呢個一場咧圖謀佢嘅錢財嘅騙局。咁呢個女子向佢索要巨額嘅分手費，並且揚言要揾黑社會嚟報復佢。張國榮喺自述裏邊坦承，佢話呢一件事情之後咧，我對女人幾乎失去咗興趣。喺法國女作家杜拉斯嘅作品裏邊咧，有一個永恆嘅主題。就是对绝对爱情的追求。他在书里面是这样写，他说爱之于我，不是肌肤之亲，不是一蔬一饭，他是一种不死的欲望，他是疲惫生活当中的英雄梦想。爱对于张国荣同样是不生的追求。这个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天王巨星，终其一生为爱痴狂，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从电影《烈火青春》到《阿飞正传》，张国荣总是饰演反叛的孤儿角色，浪荡不羁的表象之下，他隐藏着的是深刻的恋母情结，就好像不死鸟旭仔一样，
张国荣的内心是充满着对母爱的渴望。张国荣他出生在一个富裕的大家庭里面，他的父亲是香港洋服大王张活海。张活海两公婆一共生了10个仔女，三人夭折，剩下的7个人就跟张国荣的外婆和工人住在湾仔唐楼。张活海夫妻两人整日忙于生意，就无心照顾家人，并没有跟小孩同住，平时见面的时间亦都很少。一般来说，拉仔在家里都是最受锡爱的。排行老十的张国荣就一直被他老豆老母疏忽了。他和他哥哥姐姐又存在着一个年龄上的差距，彼此之间亦都少了一份同龄人的亲密。1969年，年仅13岁的张国荣去英国留学4年，直到他老豆中风才停学回到香港。对于张国荣来说，童年缺少了温馨美好的《阿飞正传》当中，旭仔千里寻母，但被生母拒绝相见，最后他选择了自我毁灭的方式来报复他的生母。《霸王别姬》当中，程蝶衣爱而不得，选择了好像虞姬一样自刎，表达最段小楼忠贞不渝的爱。而张国荣的人生亦都是他自导自演的一出戏，在戏的结局他是选择了同样的归宿。2010年，香港电台发起过一个投票，香港人爱香港100个理由，其中有张国荣是位列第一。张国荣他为什么咁受港人的青睐和怀念呢？因为在人人都能够被包装成为明星的今日，好像张国荣这样的本色的明星方显可贵。他是按照自己的性格发展出来的一种美学生命角色，是怎样演活张国荣。张国荣代表了一个过去的时代，他的生命是联系着香港流行文化和历史的盛衰起落，亦都唯独只有香港这个独具西方殖民背景的自由港，才可以孕育出张国荣这样的传奇。人生匆匆不过数十年，
爱恨痴缠转瞬皆成空，愿哥哥张国荣在遥远的世界里边一切安好。多谢大家收看香港。